而吴念真导演的儿子吴定谦变成了周刊的封面报道人物，被爆出了花心劈腿，甚至有嫌是简讯不雅照等等。面对这样的风波，他自己在脸书回应说自己是单身的状态，但的确也做了不好的事情。暗恋的东西是谁？喜欢的 AV 影星是什么东西？等等等，大家会清非常清楚。对于儿子吴定谦的事情，爸爸吴念真无不知晓。讲到几岁失恋，还有最喜欢的 AV 影星是谁，都让吴定谦招架不住。不过拥有正面形象的他，却被周刊杂志爆料，不止劈腿，还传闲私讯息。一名从事电影相关工作、名为小乖的女子向知名周刊爆料，透露她与吴定谦在一场试片会上认识，两个人开始约会，甚至还有亲密互动和闲私的讯息对话。没想到却发现自己原来是小三，吴定谦早已经有正牌女友，根本没分手。报道一出，吴定谦就在脸书回应：“我目前的感情状况是单身，我的确有做不好的事情，也有该负起的责任。至于不好的事是什么，没有说明。不过从周刊曝光的对话中，吴定谦则是和女方坦诚自己的确是劈腿。没有那么早了，国三吧，好像国三乱讲，国三的我的那些什么 生命的历史都被他乱写。曾经入围金钟男配角，这回被骂是劈腿烂男人。截稿前致电吴定谦尚未取得任何回应，而在脸书上的发文对外简单解释感情状况，剩下的不多说，不外乎也是希望保有自己的私人空间。 TVBS 新闻追风林指挥综合报道。